蓝飞姐姐，我是海苔哥哥，我是果冻姐姐，欢迎来到摸摸欢乐谷。喜欢和妈咪一起比赛，比一比小时候谁最可爱。想想妈咪那时的模样，真希望和你一起善良。妈咪的家有一片屋檐，有小燕子可以住在里面。你都想跟着小鸟许愿，看看谁最先学会飞翔。好希望我们快快回到外婆家，坐在传说中的屋檐底下，问问外婆，那年你是不是和我一样？我要看看妈咪长大的地方，那里是你的记忆，我的梦想。喜欢和妈咪一起比赛，猜一猜游戏谁最精彩。想想妈咪输了会耍赖，我想抱抱你，给你拍拍。妈咪的家有一片屋檐，有好多惊奇在那上面。你总是对着天空发呆，把朵朵云彩收藏起来。好希望我们快快回到外婆家，坐在传说中的屋檐底下，问问外婆，那年你是不是和我一样？我要看看妈咪长大的地方，那里是你的记忆，我的梦想。三王爷爷，三王爷爷，三王爷爷，我爱三王爷爷。小蜜，你怎么了？我心情不好。又心情不好了？三王爷爷，我们小朋友也是有很多的烦恼哎，心情不好有什么好奇怪的嘛？小蜜有什么烦恼，说给三王爷爷听听看呢？听清楚了。我觉得亮亮很帅，根本就是个万人迷。点点好可爱，又很爱看书，大家都说他是小博士。那某某呢，就更不用说啦，大家最喜欢的就是某某，大人都说某某最棒。小蜜的烦恼还真多呢。当然啊，三王爷爷，你看他们都这么棒，你说我的心情，怎么会好呢？小蜜，你真的觉得自己没有很棒的地方吗？没有。怎么会呢？小蜜心地善良又很大方，很热心的帮助别人，而且不爱计较，所以有很多朋友啊。每个人都有自己很棒，值得别人去学习的地方。我们发现别人好的地方，可以朝着那个目标努力。但是不用因为别人有好的地方就羡慕或是嫉妒，
觉得自己不够好。哦，那我知道了，谢谢三碗爷爷，我现在的心情好好哦。那三碗爷爷先去休息喽。等一下，哎呦，我又有烦恼了。这个，好，你说说看，说说看。我希望默默可以赶快出现。彤彤姐姐，你的梦想成真了。天上星星眨呀眨，每天陪我说说话，想快快长大。你听见了吗？粉红精灵的微笑，唤醒彩虹，许下愿望，将梦想点亮，幸福在前方。我想要穿越时光，爸妈的童年时光，一起冒险游玩，缘分好运精灵实现愿望。我们最快乐，我们最善良，不管未来有多漫长，有温暖的拥抱，就拥有飞更高的能量。我们最漂亮，我们最善良，不管未来有多艰难，带上幸福皇冠，回忆是我最珍贵的宝藏。动物真可爱。大家好，我是点点，今天要来认识的是白金鱼。它的头部和其他金鱼不一样，所以可以自由转动或做点头动作。白金鱼刚出生时不是白色的，是灰色或粉棕色，慢慢变蓝色，到5、6岁才会变白。它的叫声多变，是一个歌唱高手哦。妈妈说我和她是天生的一对，天生的一对，眼睛一样，鼻子一样，嘴巴一样甜。爸爸说我和他才是天生一对，天
跟大家说再见喽。小朋友遇到小动物的话，有好好的爱护它吗？小蜜觉得小动物好可爱，都有好好爱护它们哦。爱护小动物，不欺负它们，就是最棒的好宝宝哦。摸摸欢乐谷，下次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我是蓝莓姐姐，我是海苔哥哥，我是果冻姐姐，欢迎来到摸摸欢乐谷。漂亮的悠狗圈，画个大片腿，跳起来飞上天，练功夫坚持努力绝不停歇，再练个无敌的铁砂掌，跳个胖飞耶，13项嘿嘿嘿，从白天练到了黑夜。能 Q 能 Q 能 Q， 我的筋骨能 Q， 吼嘿吼吼嘿吼嘿吼，每次全到位，次数全到位，练功夫预备，呼哈呼哈呼哈，拉不着的滚荡，吼嘿吼吼嘿吼嘿吼，转个大圈圈。悠狗圈，画个大片腿，跳起来飞上天，练功夫坚持努力绝不停歇，再练个无敌的铁砂掌，跳个胖飞耶，13项嘿嘿嘿，从白天练到了黑夜。能 Q 能 Q 能 Q。我的筋骨能 Q， 吼嘿吼吼嘿吼嘿吼，每次全到位，次数全到位，练功夫预备，呼哈呼哈呼哈，拉不着的滚荡，吼嘿吼吼嘿吼吼嘿吼，转个大圈圈。我们明天不要跟他一起玩了。对啊，好讨厌哦！我们明天不要跟他玩，我也要叫点点不要理他，不要跟他讲话。好，那我现在就去打电话给点点。快去快去！哈哈哈！活该，
谁叫他不给我们玩玩具？亮亮，三碗爷爷刚刚听到你跟某某说的话哦。你们这样排挤别人的行为是非常的不正确的哦。不能因为小蜜玩具没有分享给你们玩，你们就排挤他，不跟他玩，这样他会很伤心的哦。谁叫他不借我们玩玩具？我们又不会用坏。亮亮，如果是你最宝贝的玩具被别人弄坏了，你会很伤心吗？会耶，我会很伤心。所以啦，小蜜只是比较保护她的玩具而已，她没有恶意。你们这样的行为是很不对的，小蜜会很伤心的哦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三碗爷爷。我明天跟某某他们一起去找小蜜玩。厕所像个屁虫，我有一个好朋友，不管多晚回家都会等我，拿出饼干左边右边握握手，转一圈唱唱歌，东摇西摇偷藏袜子 no no no， 知不知道错了面壁思过，快罚站，知道错了吗？不可以装可怜 ，no no no no， 坐下。乖，拿出饼干，左边右边握握手，转一圈唱唱歌，东摇西摇偷藏袜子 no no no， 知不知道错了面壁思过，拿出饼干，左边右边握握手。转一圈，唱唱歌，东摇西摇偷藏袜子 no no no， 知不知道错了面壁思过，动物真可爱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蜜，今天要来介绍的是鸵鸟哦。鸵鸟的翅膀和别的鸟类是很不一样的。大家来看，它的翅膀是隔热的，其实它的腿上是没有羽毛的。它是用2指站立撑住身体。鸵鸟不会飞，但是跑得很快哦。而且鸵鸟有大眼睛，它的睫毛很长，是陆地最大的鸟类。鸵鸟真的很特别。爆米花是会跳舞的棉花，哔哔啵啵跳跃的雪花，大树下
么在学校的时候，是不是和大家一起玩游戏呢？小咪最喜欢跟大家一起玩游戏了。摸摸欢乐谷，我们下次见，